在微信，如何让用户更便捷地找到你的服务，一搜即可。今天微信功能直达正式开放，商家与用户的距离可以更近一步。用户微信搜一搜功能词，搜索页边将呈现相关服务的小程序，点击搜索结果，可直达小程序相关服务页面、产品示意图。这些商家能够开通，目前已有部分小程序用上了功能直达能力，用户可以搜索功能词直达相关服务平台上，两类商家可以开通，和已有的关键词服务相关的商家可以配置关键词，如快递，目前没有关键词覆盖的商家可以申请新的关键词，我们欢迎不同场景的商家加入进来。当然你需要符合以下条件，小程序不属于社交、金融、医疗、资讯、游戏、电商平台等类目，小程序以关联公众号且主体一致，用于申请本功能的公众号以进行微信认证，与用户更进一步。仅有三个步骤符合开通条件，三步即可快速开通服务。一、登录公众平台后台，阅读相关条款，添加搜索开放平台插件。两、点击搜索开放平台，服务搜索，功能直达开通，无需开发，直接进行相关配置。三、提交审核，审核通过即可上线。